試下個 appetizer 特別嗌俾你哋食嘅。Very nice. There's a sour and the black fungus very crunchy. So this black fungus is very good for high cholesterol and also high blood pressure. So it's a good thing that you should eat more. 我食呢個木耳啊，再加佢嗰個黃瓜，其實木耳佢食落去嘅時候好爽脆，咁再加埋黃瓜嘅香味啊，真係配得啱啱好咧。你知道什麼它好吃嗎？它加了那個花枝油，跟那個芝麻醬，所以它把整個比較平淡的食材做到，整個味道很香，好像我們這些等菜來的時候吃這個真的是一種享受啊！我真係好中意食呢個鹹蛋黃炒金菇嘅。咁因為點解我覺得佢好好食咧？因為佢外邊有鹹蛋黃嘅味道，入邊你咬落去嘅時候咧，就有嗰個 mushroom 佢嘅甜味喺入邊。咁咬去啱啱好，好適合細路哥食嘅。這個有時候我們是這樣想，有時候我們大人吃這個，我覺得它的味道比較濃一點點，小孩子未必接受。小孩子吃這個就很開心，有點炸脆脆啊，然後它還保持了裡面的那個冬菇那個水分，我覺得做得很好，非常好。This is very nice also. You know, it's full of protein. On the top layer is the Spanish, and the second layer is the tofu. Oh, very good. Full of nutrients and proteins. 其實每一次我嚟呢度一定要食呢一個豆腐嘅。點解咧？佢嗰個菠菜味同個豆腐味喺晒入邊咗。當你咬入去嘅時候，外邊脆脆地，我唔知佢點樣整到咁脆啦。呢個係好適合配飯，好好食啊！呢一個。我吃很多餐館，如果你說一菜三味不難，這個我們就說一菜四味。為什麼呢？菠菜一個味道，它在上面一層，豆腐一個味道，這個香菇一個味道，然後這個西蘭花一個味道，一菜四味。這個，所以我們每次來一定要叫，不管是小孩子配飯，或者我們大人，都會很喜歡吃的一個菜。這個 Spanish pig, also they call it as a black pig pork. It's very healthy because they are healthy fat, and only this type of black pork you are able to eat raw, and all the children, it's good for the children, and the children like it so much. 講真㗎，我好中意煮豬扒，但係我好難煮得咁好食，因為佢呢個佢食落去嘅時候咧，真係好腍。咁我有問師傅點樣煮到咁腍，佢話用刀背剁，所以呢個真係好嘥工嘅呢個做法。同埋因為佢用刀背剁嘛，所以佢入邊嘅味道好入味。因為它那個肉嫩或者進去那味道。This is the pork cutlet. It's all the collagens and protein. Especially you are like to go exercise so regularly. It's so good to really give you the core of protections and good for the joint and the tissue. 哇！咁呢個真係好 healthy 哦。我解釋它這個叫秘製。OK， 為什麼要秘製？我解釋一下。你看那肉，它裡面有一個軟骨。OK， 秘製的意思是講，每個人都講自己的廚師講有一個秘製。唔知佢點整咯。對，我再一個點你們清楚。它的秘製很重要，不是要把那個肉的味道帶起來，它要很注意到裡面那個軟骨，因為很多人啊，你秘製只注意到外面的肉的那個味道，就算秘製進到這邊它就停的話，你就不會吃那個軟骨。對啊，它一定要很小心，或是很細心的注意到那個味道進去的肉，同時配合的那個軟骨，你一定要一起去吃，令到你一起吃，不然你就沒有這個味道了。真係好適合我。這裡的菜式跟Sentosa 是完全不同，所以我們介紹的時候，我們會很開心，因為這裡比較像家庭式。Sentosa 呢，你說的那個是比較它比較仔細一點，這個不是不仔細，它還是很仔細，只是仔細在家庭配飯啊，或者小孩子都會很喜歡。因為佢好多菜係配合細路哥同埋老人家都適合食嘅，所以佢同聖淘沙嘅煮法啊同埋做法有一啲唔一樣。味道我就覺得每一個它都做到一個點跟一個
口感都很好。 At Suchang grilled fish, you definitely will expect all the fish to be grilled very crispy on the surface and the skin, and yet can retrieve all the moisture in the fish. 为什么你流口水啊？因為我真係好想食呢個雞汁嘅，白椒。因為呢個雞汁我係好中意嘅。佢嘅雞汁味好濃，咁佢又加咗 mushroom 同埋黃瓜，仲有紅辣椒，所以整到個雞汁更加豐富。當你第一啖食入去去外邊你食到個雞汁味，咁裏邊你咬真啲你食到嗰個魚嘅鮮味咧。因为这道菜很适合小孩子吃，所以他们很细心的用了深海鲈鱼。深海鲈鱼就是没有骨，或肉很多，很适合吃。用这道菜来煮这个深海鲈鱼。因為細路仔同埋大人老人家都好適合食And this one is a Spanish fish. They use the fermented bean sauce, and they have cooked until the sauce have already integrated into the fish. It's so tasty. 我食嗰個呢個叫豆醬嗰個豆醬再加埋辣椒其實係一個絕配嚟嘅，佢好香嗰個豆醬味。其实以前呢，很多人都用那豆豉来焖那个魚，或者蒸那个魚，因為它很容易入味。普通人或是小孩子都會很喜歡這種味道。This fish I also quite like it because they use a dry chili. They steam it and simmer it for a long time. It's very tasty and delicious. 呢一個佢加咗嗰個乾辣椒同埋呢個銀欣喺入邊佢整到成個味道提咗上嚟，好香嘅乾辣椒味今天我叫了3道不同的味道，同时，这3道都是用烤的方法来煮，因为这叫苏江烤鱼。为什么呢？我不想骗你，我去了100间，每次他们烤鱼都不可以烤到100条鱼都100条这么好吃，或是你刚才所讲皮脆，还有保持水分，很难的，很难，因为你是手靠经验，100条不过我来苏江烤鱼，它可以100条都烤不掉，就是这个卤，这个是重点来的。反正我们这3条吃的时候，甚至上几次我们来了10多次吃，没有一次失手。我看只有苏江烤鱼可以做到这个水准。味道很重点，因为它给不同人吃嘛，像这个小孩子。这些是给喜欢比较重的口味，好像我们喜欢吃辣的就来这个白香。这个就很适合焖。不，重点还有一个点，它是烤鱼然后你的烤的鱼不是这边焦了，有点苦，但是这里又不熟，都可以哇。这次真的可以。苏江可以做得到。同埋佢唔會油，呢個好重要，因為好多烤魚佢因為佢嗰個魚油會出嚟嘛，但係佢呢個因為佢一直滴落去，所以個魚油佢已經流失咗少少，咁就唔會咁油咯，成條魚。上次我在神州沙也是講同樣的問題，他們因為用這個烤法，所以你看你注意看，不是整層有一個油，它沒有的，你看它那裡有油，是烤魚肯定有魚油的，不是烤到整條魚那個魚整個汁都是油，你看，而你是吃到烤香，內它保持水分，然後又不很油，恰到好處。呢度嘅烤魚真係100分就唔得啦，95分係有。肯定，我就覺得他最近做的是，對我來講，一個烤魚的餐館，已經是沒有什麼可以挑剔的。對，真的。That's why you always hear back here, isn't it? Of course